你还能吃你想吃的，做你想做的，说你想说的吗？这是我对未来十年我的一个期许吧。37岁的我，40几岁，57岁，我觉得我每一个十年都可以用这几个话来拷问一下当时我的心境。来吧。让我变得最大的其实就是我的自信。今天这个采访如果放在2015年，您放心，我会卑微到泥土里，我就恨得趴地上跟您说话。因为我从小到大接受的这个教育啊，挫折教育偏多。当时在回忆2015年那段经历，当时所谓卑微到泥土里，可能是指的一种心态，就是那种看不见光亮，不知道我的方向在哪儿。但万幸我发芽的比较快，长势还比较喜人。要有选择，我也不想过一段经历，但我觉得这是一个必经之路啊。在成长过程当中，肯定会有很多这种不自信的时候，以及没有得到很有效的正向反馈的时候。但我觉得坚持吧，坚持之后呢，有可能你就破土而出。大家伙都喜欢听相声。第一个个人专场，我第一次登台11岁，但是没有以此为生。14岁是职业相声演员，生来一身书生意气，学得满腹经纶文章，德云少班主。我叫郭麒麟，我叫郭麒麟，我叫郭麒麟。我们家向来不退票。那会儿咱们得把心态放平。我其实一直不理解，就是说演员这个舒适圈到底应该怎么跟他相处，是待在舒适圈里还是闯出去。但是我自己给自己垒这么一舒适圈容易吗？你这就跟那过去唱戏是京剧行当生旦净末丑，梅兰芳大师这么厉害，他平时也不唱花脸呀、啊、端好自己这一碗饭，你能把他演好了，您就好好干就得了。像郭老师老爷说，雷霆雨露俱是天嘛，你是给我好的给我坏的，我觉得都是一种对我本身自身积累行为的一种恩赐啊，是生活对你的一种祝福。我觉得大家在一步一步看到真正的我吧。我现在就完全释然，您说我他是那个范思哲也行，他是那宁毅，他是那潘岩，他是那说相声的，他是那郭德纲的儿子，都是我。您说哪个都行，您认得我就行。我演一什么，您哎，就因为这个您愿意看一眼，那谢谢您，您就知道我是什么样，下回您可能就用您看到的这个样子的我来形容我了。